李正书像往常一样观看斗牛比赛，这个时候看到了赛场上小牛王的英勇善战的身姿，小牛王以一敌百的架势激起了资深斗牛爱好者李正书的兴趣。李正书认为小牛王不仅有斗牛的潜质，甚至有着担任牛王的潜质。随后李正书找到了当时小牛王的主人，表示自己愿意买下小牛王，但被当时小牛王的主人一口回绝了。小牛王在比赛中接连胜利，给他带来了不少金钱和荣誉，想买小牛王的人也多得跟天上的繁星，不缺李正书一个。但是他显然低估了李正书的毅力，虽然被拒绝了，但是李正书并没有气馁，反而越战越勇，不管刮风下雨，一有空就去找小牛王的原主人软磨硬泡。小牛王的原主人也是招架不住李正书的热情，最终表示可以卖，但是要4000元。对于当时的时代来说，4000元毫无疑问是一笔巨款，李正书根本没法负担。小牛王的原主人其实也是想用这样的方式劝退李正书，但没想到李正书立马去东拼西凑，硬是凑够了4000元买下了小牛王。在花下巨款买下小牛王之后，李正书更是对小牛王的培训方面一掷千金，自己不舍得吃的好吃的好喝的都给了小牛王，顿顿新鲜的甘草、蔬菜、水果、鸡蛋都没有落下。小牛王也是没有辜负李正书的期望。1999年，小牛王正式征战沙场，开启了传奇的一生。